这里增殖细胞为什么状态下的什么细胞 storage stage 的 follicular cell。 再过来一点，这里也还有，有没有这几颗？这几颗都是 storage stage 的 follicular cell， 核非常的扁，颜色比较深。那活化状态的，比较 active 状态的 follicular cell 就是像这样圆圆的，这些这一整排，有没有都圆圆的？这个就是比较 active 状态的 follicular cell。好，那圆圆的我们要判断它是属于哪一种？好，来吧，随便挑一个来看看。找典型的。好，我们来找典型一点的。好，这颗好了，这颗增殖细胞，这个 follicular cell 处于哪一个 stage？ Secretion stage， secretion stage， 可以，很简单，因为它旁边没有出现空，就是被吸收掉的空格。那这边的细胞就是属于什么？ Resorption stage， 就这样，就这么简单，可以吧？反正就是依照这个原则自己判断，然后所以你看这里也有一些 inactive， 这个有没有？这个比较 inactive， 好，这个比较 inactive， 然后这里呢，这些细胞感觉又通通都是在什么 secretion， 对吧？很圆，但是它的这个又感觉都没有被吸收，这里是又是 inactive， 这一群又 inactive， 然后这里正在 secretion。好，这里正在 secretion， 然后像这颗细胞很标准的，它就是什么 resorption， 对吧？你看旁边出现就在它的旁边，所以这颗细胞就是属于 resorption stage 的 follicular cell。好咯，可以吧？好，不回答就是可以的意思。好，那我们接着说要找另外一种细胞嘛，对不对？C cell 在讲义上不是很清楚，我们说直接来看片子，来直接我找片子给你看，有非常清楚的、非常明确的，它就是 C cell。好，我找一下。好，应该就在这里。好，放大。我们说它的特征是什么？它的特征是什么？我刚刚上课不是讲，我刚刚讲解的时候不是讲它的特征是什么？判断的标准有两个，第一个是什么？细胞核会比旁边的 follicular cell 大。第二个，细胞质的颜色比较浅染。细胞质比较浅染，这一颗来，这一颗就是 pale follicular cell。你看它跟旁边的这些 follicular cell 比，细胞核会比较大，但是细胞质这一圈呢，颜色比较淡，所以这一颗就是 C cell。我放大给你看。有看到吗？这颗它的细胞核有没有跟旁边的 follicular cell 比，有比它大吧？可以吗？所以这一颗就是 C cell 哦，看到了吗？好，我再找一颗给你看，这颗也是，这颗有没有细胞核比旁边的 follicular cell 大，大概 1.5 倍，然后细胞质周围会有一圈颜色比较浅，所以这颗就是。这颗其实也是，这颗也是，这颗有没有啊？有感觉吗？有感觉。好，这边这一丛看起来也是，这边这一丛看起来也是，它跟它的每一颗细胞都比旁边的来的大。好，那我们再来看看，就
就是你花一点时间找，其实都可以找得到啦。反正就是细胞核明显比旁边大，细胞核大一号，细胞质的颜色浅一号。来，这边又有一些，这一颗，你看到吗？这一颗，好，可以吧？可以，简单明了，可以。我把它移走，有没有看到？它就是跟旁边的大部分的 follicular cell 相比，细胞核会比较大，然后细胞质颜色又比较浅。好，所以这颗就是 paravollicular cell。我这边有一片讲义上没有的 demo 片，这片是狗的甲状腺。这个狗的甲状腺里面呢，你就可以更加清楚的看到 paravollicular cell。好，一眼看就要知道它是甲状腺了啦，很简单嘛。好，然后呢，它的副甲状腺在这里，副甲状腺，然后这个是甲状腺。好，然后你看它的 C cell 在这边，有没有像这一颗？这颗细胞就是，好，细胞核比旁边的 follicular cell 还要大，然后细胞质颜色比较浅。所以这一颗就是 paravollicular cell。 好，然后你看这里，哦，这里好多，哦，这里也是，这颗也是，这颗也是。好咯，没问题了吧？好，就是这个感觉。然后最后一片肾上腺，好，我们说从转弯的地方，从转弯的地方来看，好，这里，转弯的地方，好，低一点的倍率好了，低一点比较容易看。好，在这个视野底下有没有已经可以抓出来了？网状层，现在指针顺过的地方有没有？这里，这样，对不对？奇异果的子植，好，中间这里呢就是 medulla 了，这个区域。这个区域就是髓质，然后这里是网状层，对吧？好，我再给你放更大一点，就可以分辨树状层和小球层了，这样可以吧？好，这个是网状层哦。好，树状层大约是从这里到这里是树状层，大约从这里到这里是树状层，然后这里呢就是小球层，从这里像这样子一团，这边一团，这样一团一团。好，这里你看，这里又一团，所以这个就是标准的小球层。外面这里就是 capsule， 就是那个皮的地方，被膜的地方。然后这个是小球层，小球层，小球层，可以吧？好，接下来是髓质哦，我们就认髓质的那两种细胞就可以结束了。好，我找一下哦。放大一点，好，在这里看到了。这种像这种红红的，这几个就是网状层的细胞。这些网状层细胞有些还是伸到髓质里面来，好。那但是这边呢，才是真正髓质的细胞，这是中央静脉的位置。这里面大部分的细胞，像这种。像这种细胞，通通都是 chromophin cell，chromophin cell。好，像这种都是 chromophin cell。好，我放大给你看，它细胞的形态呢，核圆，核仁明显，核质清亮，所以这个这些，大部分的细胞，这种都是 chromophin cell。好，绝大部分都是。那这些还是有一些血管或者是一些结缔组织的细胞。好，所以核比较扁平，这种就不要管它。好，这种就是 chromophin cell。好，那 ganglion cell 长什么样？这个也是 chromophin cell。
干干连 sale 盒会比它大很多很多。好了，这颗就是 ganglion cell， 这颗，它这个细胞核还没有完全切到，只切到一部分。好，但是它的细胞核就比旁边的这些细胞大很多，然后周围会有一圈粉红色的细胞质，粉红色的细胞质，这颗就是 ganglion cell， 很典型的。好，我再继续找，其实你沿着中间去找，就会有很多。来，这里有两颗，看到吗？哦，三颗，这里。这颗，有吧？这三颗就是 ganglion cell， 有吼。好，对面也有，你看这里，这颗，有吧？有。跟旁边的，你看这个就是 chromophin cell。细胞核虽然都是核大核仁明显核质轻量，但是细胞的大小差很多。好，第二个，它的细胞质有一圈粉红色的棉花糖。所以这种就是 ganglion cell， 旁边的这种就是 chromophin cell， 然后这种红色的这个是网状层的细胞哦，这种是网状层细胞伸进来的。好了，可以了吧？好，那今天就上到这里喽，谢谢大家，加油，期末考加油。好，我应该是最后一次上你们那个牙医班的课了，所以以后就那个。鹏程万里，拜拜，太好了，以后你们都不用看到我了，我也不用再看到你们了。好，拜拜。除非，好，对啊，只要没有意外的话，哈，那希望我们都不会再见到了。好，祝大家就是那个一切顺利。好，拜拜。